轻重例外，因为你是年轻人，你的敬拜不可以这样。可是你如果在主日崇拜，不是年轻人为主体，那是庄严性、神圣性所以你们就可以。我们跳起来，跳起来，跳起来，丢题要跳起来。知不知道？有的人他碍于身体状况，他真的没有办法。当你这么讲的时候，他会很难过。当你这么讲，他会很难过。好，再来呢，第10个，我哋而家睇，好，我们现在看圣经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看圣经，为什么叫做不庄重？因为他把圣经就是我们是攻读圣经，不是看圣经。我们现在一起来攻读神的话，这句话比较庄重。我们现在来看圣经，这样有一点不庄重。当然，我不会抓这种语病可能因为你们也不是高教派出身，知道高教派吗？我讲过嘛，高教派跟低教派，高教派就是像长老教会、信义会他们那一种 holy 的那一种，就是有仪式性的教会。叫做高教派，我们不是高教派，所以我们没有仪式性。那因为我们没有仪式性，我们就会不够庄严。那他这里讲的是庄严性。好，第11个，大家的侍奉不要有头无尾。就是你的侍奉前面很棒，然后最后结束的时候，大家就离开了。我们这里有做到这一点呢，就是那个整个敬拜之后呢，还有这种。然后12，当然你不能讲说教会有那种有权势的人坐在前面。第3个，你不能讲收档，这个是香港话叫做骚动，就是不是，这个是他们就是那种他们都是那种小摊子，有没有？小摊贩。然后他们要收摊的，叫做收档，骚动就是要收摊的啦，就是那种意思。所以你不可以在带领的时候说我们现在收摊，太轻佻，哪怕是青虫也不要说我们现在收摊，好不好？有可能。如果没有可能，他不会把它做出来说好，然后第14点，那个对不起，今天的崇拜太长了。好，这里说什么？我们多用了一些时间敬拜上帝，我们不需要道歉。那个是崇拜的过程当中，可能哪一个部分拖长了，但是你不用讲，你最后那个诗会。歹势咱即马时间已经超过什么会，不用讲什么时间超过，那是他们的事情，不关我们的事。所以呢，无论如何不必在这个时候说这样的话。第15个大家已经肚子饿了，我们有可能会讲这种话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接下来是爱餐嘛。然后有时候如果超过了12点半之后，有的师会就会说邓凯龙教啦这句话也不好。好，那怎么样呢才叫做恰当？我们来到神的殿中满心欢喜，我们要朝见神的面。学起来。再来呢，过去1个礼拜当中。1个礼拜过去了，今天早上我们再一次的聚集在神的施恩座前，仰望他使我们重新得力。这一句话讲出来让人有盼望。你讲那一大堆都没有用，都叫做废话。你要讲神的话，我们来到神的面前，神使我们重新得力，这才有用。第3个，我们需要有精神一点。
好，我们一起来寻求主的面，恭敬的来敬拜主。第4个，我们一起恭敬的站立在神的面前来唱诗歌。第5个，圣经教导我们要用诗歌高声来赞美神，而不是说你拢唱够细声，唱较大声的废话。我们要讲，圣经告诉我们，我们应该要扬声欢呼赞美，这样大家都先边讲的安尼好。那你讲的也免啊，你讲的是你讲的，所以这种用词，大家明白了？好。所以我们本身我们是一个祭司的身份，所以我们站在台上很重要。所以你回去的时候，你可以站在那个整容镜面前，然后不是整容镜，是整容镜。我们军中都讲整容镜，我也习惯讲整容。就站在镜子面前就是看一下你的仪态，然后衣服有没有穿好。有时候扣子扣错了，有没有？第1颗扣到第2颗去，结果衣服这样紧起来，自己也没有发觉到。然后那个衣服拉好，不要皱皱的。如果你们穿衬衫的，前一天把它烫好。如果你发现你的衬衫也没有时间烫，请你加个洗妆。就是你的那个衣服皱皱的话，人家比较不会看得到。原来有尾环常常都是这样子。没有，他都穿 T 恤，然后再加西装外套。不行，上台不要穿 T 恤，穿有领子。我说，除非你们是带青虫才可以穿圆领，然后一定不要穿短裤。你们如果要上台侍奉，不要穿短裤，一定要长裤。那你们的裙子就自己去拿捏。万国敬拜长叫做穿长裙。所以你只要看，我现在看到女生会穿很长的裙子，我就要猜她是不是万国敬拜长。万国出来的人都知道，穿很长的裙子，超长。我看很少女生会这样穿。再来就是我们要讲到里面了，刚刚讲的都是外面，刚刚讲的都是外面，露脚趾不好，露脚趾不好，最好不要，除非你的那一双是高档货，然后那个叫什么鱼口，是不是？上面有2个 C 的就可以。不是2个 C 就可以啊，就是还是2个 F。就是鱼口鞋，还勉强可以。你如果是整排，有人不知道鱼口鞋，知道吗？为什么不知道？因为你有老婆，我跟你有老婆，鞋子前面这里有一个这么小，这边一个嘴巴。没有人穿。就是大概就大拇指跟食指够穿那种。如果你是穿凉鞋，穿凉鞋就是5只脚趾头全部都露出来的话，就不好。那你呢？我穿袜子穿凉鞋好不好？那个是韩国人在穿的。太影响，我一直盯他的脚看。那个是韩国人在穿的，韩国人会这样穿。气死我！如果看到韩国人这样，我就韩国人会这样子做啊。好，这是外表。再来就是看里面。好，我这一个人的外表人5人6的，没有问题。人5人6没有问题。但是呢，人形隔肚皮，对不对？你这一个人有问题的话，你带的敬拜就有问题。你外面没有问题，当然无所谓。可是你的里面有问题，你带的敬拜就会有问题。如果你里面是有罪的话，你带敬拜就会很奇怪。你那一天的你的属灵状况如果不好的话，你带敬拜一听就知道。包括弹琴、打鼓，什么服饰都一样。只要你这一个人，你只要觉得你那觉得怪怪，那就是他的属灵生命有问题。除非他前一天晚睡，然后或者是他失眠，身体本身的状况不好，失眠了，然后隔天又没有什么精神服侍，然后可能会恍神。除非是这一种，如果是很正常的情况之下，
你只要看他的状况，你就知道他的属灵状况。那我想你们大概听不太出来，你们的功力还不到那里，你大概听不太出来。有的人可能会听得出来，包括带敬拜的人，他的讲话，然后他的仪态，都会暴露出这一个人他的属灵状况。这是第一个，就是，所以我们来到神的面前，你必须先把自己调整好。你要带敬拜的时候，你自己要先祷告，你先跟上帝祷告，说主你赦免我，我要来到你面前带敬拜。我是一个祭司的身份，我不能带着罪来敬拜你。所以我们在服侍的之前，我们需要这样为自己祷告。了解每一个带领者，不管你是驻唱或者是任何服侍，通通都一样。我们自己成为一个圣洁的人，我们的属灵状况很好，这一个礼拜你就是规规矩矩的 QT 祷告这样子，整个你带敬拜起来会不一样。你们会不会去分析，会去看？我觉得哪一个人每一次带敬拜特别好？可是有的人就是没有，大概不会想到这个。会吗？有的人带会让人有感动，可是有的人就是这样过去，就知道，可能就知道。那当然我们大家热情一点，什么什么什么。事实上，整个灵在运行是不海的，了解？你们自己慢慢去观察，去观察这个。所以我们在会前的练习，会前的练习，你带着你的团队一起，在那一个时刻，大家同心的去分享神的话，然后呢，大家一起去祷告，为着你自己本身的状况祷告，然后呢，在那一个场合当中，可以一起敬拜，好像刚刚我们一起敬拜，你自己被感动了，你再带敬拜，你才能够感动别人。如果你自己那些歌都不感动你自己，你就没有办法去感动底下的人。我有时候在讲到，我也会发现这个问题，就是我自己都觉得我想想不怎么样，所以我在讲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台下也感觉不怎么样。如果你觉得这一篇信息感动了我自己，所以我在讲的时候，台下人就会被感动。一样的，你们在带诗歌也一样，你在选的每一首诗歌，不是我今天本子拿出来高兴我今天就唱这一首。有时候你在选歌的时候，比如说我们都会事先把服饰表给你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是我的话，我高一就开始带敬拜嘛。我那个时候，我一知道我要哪一周服侍，然后我在那一个礼拜当中，我就会开始去唱歌，不是去 KTV 唱歌，我就会开始唱诗歌，然后呢唱这首不行，或者有时候呢你骑车的时候唱歌，到有的时候会突然有一首歌跑进来，突然有首歌跑进来，然后你觉得这首歌太棒了，这首歌就是你那一个礼拜有可能会唱的，所以你在预备的时候不是为了找歌而找歌，除了你也要配合信息以外，不是为了找歌而找歌，希望你找到的歌也能够感动你，最好你找到的歌你回去把它好好的唱几遍，当你唱完之后你觉得怪怪的，那一首歌就赶快换掉，那一首歌就赶快换掉，因为没有感动你，就没有办法感动底下的。当然啦，底下的会不会被你感动呢？偶尔啦，有可能嘛。可能你没有感动，可是台下有感动，可是基本上不会感动很多人，只有一些少数的人。好，刚刚已经讲到